大家好，我是中国最年轻的职业健体运动员小萝卜，欢迎大家来到我的四分化训练进阶课程。这个课程呢，浓缩了我8年的训练精华。当我还是个小白时，新手福利期带给我的是增肌的快乐，但仅仅1年半之后呢，我就遇到了长达半年的瓶颈期。于是我找到了自己第一位老师，世界健美教父查尔斯。他的训练理念让我受益终生，不仅帮我突破了久违的瓶颈期，同时还帮助我拿下了职业卡。今天呢，你选择我作为你的线上老师，我会把我学到的训练技术结合大部分人会遇到的训练问题总结出来，并放进这个课程。我保留了基础课时大家最喜欢的直播答疑，同时呢改进了教学方式。我找到2位适合这个课程的学生，深度体验一下这个四分化的训练，让你们在观看他人的训练时找出自己的问题，全面提升自己的训练质量，轻松突破瓶颈期。本次课程的2位模特给大家介绍一下，一位是训练1年半的小陈，另一位是训练5年的小严，他们都各自遇到了自己的瓶颈期。我将让小陈体验偏向于高容量的训练方式，小严呢体验偏向于大重量的训练方式。如果你们已经跟他们训练水平相似，那么高容量和大重量可以交替的去使用，相信本次课程对你们一定有所帮助，希望大家喜欢，我们课堂见，拜拜。大家好，我是小严，我是一个训练了5年的健身爱好者，我刚完成了本次的训练课程，我的感受是超级超级好的。本次训练中我学习的最多一点就是反思自己的训练模式，因为我们大家其实在训练时都习惯于用自己喜欢的动作练自己喜欢的部位，这会导致我们强的地方越强，弱的地方呢会越弱，从而导致整个身体协调性美的失衡。而在这次训练中有非常非常多的细节去让我找到了和以往完全不一样的训练感受和训练体验，例如中缝的训练，在做夹胸动作练习时，我的肩胛骨的控制能力在底端会出现问题，没有办法拉伸最大化，从而导致我胸部中缝的训练水平变低了。然后这一点肩胛骨控制的问题在我身边我觉得是非常非常多的人都会出现的，这个动作细节大家可以在训练视频当中具体去观看。还有我之前的训练会有很多肌肉的牵张反射和弹性失能的借力，动作节奏的紊乱导致自己无法正确的认识到自己的训练重量，所以自己的力量水平停滞有很久了。力量水平的停滞通过这次的学习后我发现主要还是来源于自己的基础功的不扎实，会做跳跃性的训练。那我觉得我们和高手的差别最大化的就是细节，有80%呢可能来源于我们的基础动作基础功，还有20%来源于我们进阶的训练。而本次课程我觉得从基础到进阶都会有，而且更新了我很多动作库，让我的训练不再枯燥，我觉得我的受益是非常非常大的，推荐给大家。大家好，我是小陈，我是一名训练了1年半的训练爱好者，通过这个课程的学习呢，对我的训练有非常大的提升。第一，因为我有1到2年的训练经验，所以我在平常训练中对于我们常规的训练动作还是有一定的熟练度的，但是像课程中我们所使用到的一些复合组包括很多的变式，这些动作对我来说其实都是第一次接触，并且这些新的动作包括这些新的动作的组合带给我的感受是非常的新鲜的，它会让我的训练不再那么的枯燥，让我觉得我的训练其实还是有很多的新鲜感和趣味性在里面的。第二点，我们在训练的课程中还有很多的做半程的动作，让我体验到了和以往非常不同的训练感受，这都是非常好的查漏补缺弥补我弱项的训练方法。第三点，我一直以来都没有一个清晰的训练计划，经常呢会在网上去看一些大神或者是大咖他们所分享出来的训练动作或者训练计划，我就会去拿来用，那这样频繁的更换我们的训练计划对于我而言，对于我的增肌而言并没有达到一个很好的效果。并且我本人呢也是曾经使用过三分化训练计划的，其实三分化很难能让我练得很全面，而四分化的训练呢能够更多的练到我的弱项，并且有更多的休息时间，避免我在训练过后恢复不过来的情况。所以这次四分化训练课程非常适合像我这样训练1到2年的训练爱好者来学习。